本督有话问你，你要据实回答，免受皮肉之苦。我的话实不实，不还是你说了算？来呀，给他看看刑具。顾平原，你是聪明人，别让我问第二遍啊，否则这皮肉之苦你是吃不消的。我问你，你进货用的那么些的银两，是从哪儿来的？朋友的。这就不好了吧？啊！来呀，用刑！行了，去吧。咱们看看，你从安徽进的茶叶，前后有700万两；从山西一地进的药材，主要是大黄，有100多万两。你从杭州吴家进的生丝绣品，竟然有700万两之巨，好大的一桩买卖呀！而且，你都用的是银票。结的是现钱，钱从哪儿来的？啊，你先别急着回答，等我都问完了。你在山西的那些狐朋狗友，怎么突然就有这么些的金银宝物啊？送到驻银坊里头，花了那么些的银子，到底宝藏在哪儿？大清1年岁入才多少啊？你是富可敌国的大生意人呐！我的每一笔生意都是在帮你的忙，到头来你就这么对我？哎呦，我不能不问呐。圣母皇太后都知道了。家产丰厚的人我见得多了，可是像你这么着，一下就拿出1、2千万两来，跟闹着玩似的，几天之内就进了这么多的货，我没见过。我现在问你还是好的，我要是问不出来，把你送进京去，那些人可就没我这么客气了啊！哎呦，我求你了，你就告诉我吧。天，你还要不要了？嘴上说关心两江两淮的生计，怎么了？都是假的吗？假倒未必假啊，就是真让洋人弄走了，哎，我也有办法对付，拼着就是挨一顿斥责就是了。可你真把我吓着了，姓顾的，你到底想干什么？你这钱到底是从哪儿来的？啊？一直在盯着我，不是我盯着你，是有人盯着你，还有人告了御状，上边下了话要查，我能怎么办？来人，在这儿，把我先扶起来。长。行，来，把他押进牢里，准备押解进京。两江总督裁断，经查，商人古平原以逃犯之身敛聚不明之财，违背本国之商法，5日后见送进京，家产抄没。你们两个动作快点，都给我快点啊！
你们还有没有隐没的财产？连这房子都是两江总督府借住的，你们搜便是。兄弟们，都给我搜，搜仔细了，不要放过每一个角落。这。到最后，落下个这个。能够牵动两江，震惊朝廷，这手笔也是一等一的了。朝他的家，朝谁的家？都这时候了，你还能笑得出来？真是服了。你不让我笑，让我哭啊！昨儿你去见他了吗？就见了一面，旁边有人也没能多说。他就问你和孩子怎么样，他说你等他，他来起名。脑袋都要掉了，想着起名，心大的。等他们抄完，咱们就回安徽了。这次只是我抄没，没说把一家人啊都遣送到北京。老二已经过马车了，就不知道。你们谁是家主？签下字。这是总督大人让我转交给夫人的。这什么呀？这是盐业工会的股份。这是买他脑袋的钱，不要也罢。你拿好了，你要不要，让他自己决定。他还能做决定？No， 他要回来给孩子起名字呢。不够了，孩子，走，回安徽。好。Have you seen Lee? Lee. Yes. Look at this. You don't speak English. Translate it. Translate it. 哎！哦，电报说已经查清楚了，这艘葡萄牙战船是受中国人雇佣开往英国的货船，装满了生丝、丝绸、大黄、茶叶，有不少国家的商人很感兴趣。有足够的证据证明，这艘船背后是一个姓古的中国商人在鼓动。明白了吗，李？那你怕什么呢 If this Gumerk will be able to deliver this cargo to England. 要是这个姓古的商人把这艘货船运到英国，他如果掌握了航道，运到更远的地方，那就是我替东印度公司培养了一个敌人，我就可以回利物浦老家享受退休金了。这是不允许。你为什么不向中国的皇帝抗议呢？他用我们竞争公司的名义来收的货，他太狡猾了。我没有办法阻止这艘货船。这艘货船开到英国去，我会很麻烦。现在怎么办 You must come to the governor's mansion with me now. We strongly protest. 我们严重抗议。哦，好，欢迎，欢迎，是。We welcome. This is a shameless trampling on the 这是对 commercial 远东 order 商业秩序的 of the Far 无耻践踏。哦，远东是哪儿啊？就是大清。大清怎么了？ What about the Qing dynasty, which is the Far East?
The commercial order is seriously 商业秩 disrupted. 序被严重破坏。我这商业秩序是什么呀？ What are the business? You don't know what the business orders are. 这商业秩序，就是他说商业秩序嘛，就像中国人做官一样，小官听大官的，大官听皇上的，皇上听老天爷的。哦，你看看，他这么一说，我们大家就都懂了。我们这个地方很讲秩序啊。你看他这是抗议，我们表示很理解。我们已经把你说的那个人押到远东的大牢里去了。That does not matter. I insist. The 理 cargo 查德 ship 先 in 生说那 Shanghai 个不 must 重 be 要， stopped. 上海的那 And 艘 the 货船 voyage is 必须要 cancelled. 停下来，必须要取消航程。哎呦，据我所知啊，我们大清没有任何一艘船送到海上去啊！你误会了。No. The denial is useless. I demand 抵赖是没有用 equal 的， commercial 他需要 negotiation. 一次平等的商业谈判。哎呀，这么说就不好了啊！我们现在不就是在谈判吗？你抗议，我们也理解。我把人也抓了，押到远东的大牢里去了。但是至于你说让把那条船停下来，那是一条葡萄牙的战船呐，英国人雇佣的它，我怎么有资格让它停下来呢？你找错人了。理查德先生想要知道，古平原是不是真的在监狱里？哦，当然在，刚刚用完刑。好，来人呐，带这位先生到远东的这个监狱里去看看。Please take us to see him in the jail. Thank you. 谢谢大人。It's here. 古平原，你现在是抄了家，又下了大狱，你比我还惨啊！你看看你效忠的那些人，他们现在是怎么对你的，又是怎么对我的？你是真正的好笑，啊？哼！ Mr. Gu, regarding that ship, I 吴 represent 大人， East India 他代表东印度公司 We 通知 hope to 您， negotiate with you. 他们想跟您协商把那艘船的 The 货给买了。 situation you are in now 您 is 现在 not 这 in 样， your best interest. 对您也没有好处啊。讨论这些已经没有意义 It 了， has no benefit right now already. 说点有用的。 There is no need to discuss these questions. Say something useful. What do you want? 您想要怎么样？钱我已经付过了，2天之内不把我们盐田的地契原样送回，那押货的船按时起航。原是，这是你和总督一起设的圈套。 Mr. Hart. Mr. Richards. Have a seat. Mr. Hart, I heard that you are involved with my wager with Governor of Liangjiang. Wager? What wager? Oh, you mean the salt fields? Yes, indeed. You've been a little hot-headed recently, huh? Mr. Hart, I respect you as a veteran in this business. But you must respect the influence of East India Company here in China in the dispute over property mortgage. The responsibility is quite clear. It is those Chinese officials who are evading and denying. And I hope Mr. Hart will objectively address to that issue.
I am employed by the Qing government as the head of the customs. I am in charge of all import and export business. I believe I've been very objective in treating your company, and I've never meddled in the normal business of your company. Now, this accusation of yours, where does it come from? This all is a breach of agreements. We do not mind the competition. But if a Chinese merchant will independently disobey his government's law and openly provoke us, if it weren't for your connivance, do you think he would have done it? I understand. Now, I would like to ask you, in all of this business, what have I done? Come on. I thought you said you are not afraid of some competition. We are not afraid of the competition. There are many goods, but they are not enough to impact our company's market. But my friend, this impacts you, no?干嘛？你这个猴崽子，进来了了不起啊？啊！我现在2条腿都紫了。哎呦，我不用点刑也不行啊！哎，那个理查德跟疯狗似的，到处告状。哎，这事儿要是办成了，我给你个大礼。你就放我回安徽就行。我在两江待不久了，这2年两江恢复的不错，老九呢也把军队遣散的差不多了，老虎没了爪牙，也就没了威胁。朝廷呢让我回去，也许做个军机大臣，也许什么事儿都没有。朝廷要成立个商部，下旨让我们几个老臣推荐。哎，你看看，你自己也说过商道谋国，你做了这个职位，不比那些什么都不懂的官员强多了吗？啊，这要是给了旁人，做梦都会笑醒。我仔细想想，这一生经过我手的银子，倒是不少。但只有在安徽种茶的那段日子，才最踏实，最快乐。商道谋国不假，那也得可谋之国才行。凭你两江总督府的身份和地位，都应对不了那些洋商，凭什么我行？哎，咱俩也算是朋友，你跟我说句实话啊，我知道你进货用的都是现钱，钱是哪儿来的？你想知道？我好奇。朝廷让我仔细的回奏，我自然不能说假话，对不对？什么商务大臣，这可不是礼物，这是送命的诏旨。你说这富贵有什么用？说的是啊，你就告诉我吧，啊？我相信古平原集中了他所有的身家来做这件事情，但是一艘船上的货物再多，他不可能对东印度公司产生商业冲击。如果你能够坚持下来，获得2淮盐业的经营权，你知道意味着什么吗？你将获得大清官办产业的1/5，以此作为跳板，你可以获得无可计量的财富。你要相信我，这是他能够想到的最大的威胁。这不算是商业行为，这甚至算不上聪明。
这是一种中国式的手腕。雷，你知道你在说什么？我知道。比起被这些官僚玩弄，我宁可要一个公平。我们之间不谈公平，你只有一个人，我至少有一个船。请。啊，请。So, is this Gumerkand? 那位姓谷的商人终于安静了。朝廷已经严厉地惩治了他了。好，不过那船货还是由赫德先生作为中介，最后还是卖给了东运的公司啊。祥和洋行成绩斐然呐，可喜可贺。你的 good job and congratulations for that。啊，交换，交换，彼此啊，好，好，各位大人看这边。3、2、1。谷先生。谷先生，给你道喜呀！啊，给你道喜呀！谷先生，盐田收回来了。我最后再问你一遍，钱是哪儿来的？哼，否则呢？否则，荐送进京，要你的脑袋。哎，看看，结实不结实？结实啊！啊，我呀还留着他多喝几年酒呢，所以只能委屈你了啊！来呀，荐送进京。我刚接到朝廷的旨意，调离两江啊。你这一路上呢，也不寂寞，我们相伴而行。臣押送钦犯刚刚离开两江地界，钦犯因在狱中染恶疾而死，已焚化其尸。在场多人可以作证。臣在两江任上，已得钦犯口供，并已查实，所谓巨额货款云，都是街谈巷议，其中野语。不足为凭。钦犯已死，臣看管有书，愿自领其罪。行了，就这样吧。明日走陆路，派快马送入朝廷。大人，这样就可以了？这样是不是太儿戏了？
朝廷红着眼睛要钱，岂非更加儿戏？不用怀疑，你已经死了。瑞林把你交给我的时候，你就是个尸体。他怎么来了？他自己要求的。我还以为你会在洋行里跟着洋鬼子一起混。我跟谁混也比你强。人人都知道你已经死了。死了至少不用遗臭万年。行了，你们兄弟俩上来就斗嘴，李家少爷是专门来送你的。不然呢？不然他就跟着葡萄牙船走了。为什么走？去哪儿啊？出去转转。在这片天底下待得太久了，想看点新的东西，学点新的东西。将来要是有机会，再回来吧。你自己保重吧。我明白，你爹娘的坟我会去帮你扫的。我还会跟你爹说你去了呢。好，这样便好。还是要回去种茶吗？不知道，可能带上玉儿到处走走吧。或者换个名字，继续做生意，是不是？我只希望孩子一睁眼睛就能看见我。现在没有什么比这个更重要了。心灰意冷啦？也不是，不做官是还是要做的。只希望将来大家都可以不用提心吊胆地活着，不用出卖自己的尊严，在这片天空下，都可以骄傲自由地活着。真有闯王宝藏这回事吗？青山一发是中原，到他该出世的时候，自然会出来。财富如海，众生作舟。浮沉一世，无非是个过客，又何必太在意？
你的中国朋友送来了礼物。小虎啊，经此一战，血溅轩辕，丧敌之胆。清廷大肆搜捕，你与朱同志能平安脱身，幸之。如今大清垂垂老矣，华夏之邦难以侧身于世界强国之力，非有大能力者，改换乾坤，令我4万万同胞除旧布新，自强自立，方可逃脱被分切宰割之命运。若神州入尘，文明尽丧，吾等九死亦不能赎也。听闻你为革命筹款，附赠支票1张。革命若不济，吾自当全力供应。你刚才就被这大哥骗了钱，就是他。天灵灵地灵灵，赌神不下第1灵，投资小鬼抬元宝，一只一只抬进门，通杀。7点，天安门第1府，庄家第3府。你刚才就被这大哥骗了钱，就是他。他是我们这儿有名的恶人。你输了，是个对子。不对的，你看清楚，这张牌是10点，这张牌是11点，是你输了。你赖屁啊！哎，点子大就赢，点子小就输，也没有天杠地杠是吗？谁敢说不是？兄弟，你们关外都是这么玩牌的吗？这规矩我可没听说过。规矩，关外的规矩就是关外人一定会赢，识相的把你的手拿开，不然掰断你的指头。按照你们关外的规矩，是你脑袋硬，还是我子弹硬？怎么？我是厦大的，有种你就开枪，开！你猜我敢不敢？赌吗？我赌你不敢，你不敢。诸位，帮庄还是帮闲？再不下注，我就扣扳机了。2。哎，李家大少爷，你让我等得好苦啊！他们跟我说你在这儿。走。
将军，什么都没搜到。一大笔钱，打算黑不提白不提了是吗？关外一草一木都是皇上家的，想做贼，把你们娘俩下油锅炸了都数不清这罪过。人呢？不知道，没见过钱。哎，徐官太，徐官太，他男人刚入土啊，给个面子。都活腻了啊！给我听好了，不把钱交出来，整个屯子都别想好过。我还就真不信了，撬不开一张活人的嘴。忘了再走，回去慢慢问。上来！走！你们把这房子挖地3尺，那姓苏的坟也挖开看看有没有藏东西。走。苏小姐，有什么需要效劳的地方，尽管开口。这是我当地的好朋友，武兄，他对宁古塔的事儿熟得很。我在这儿的马场买了300匹马，需要运到中原。古先生有什么好办法？买马，为什么要来这里啊？要是论耐力，穿马、颠马都挺好。难道你要买的是军马？还不知尊驾是谁呢？我敢说，你敢听吗？这个雇大船从海路上走便是。这马要运到南边儿，坐海船岂非越走越远？马运到南边，你是？我怎么？武先生怕了，可以先走。你是反贼，我是流民，没什么好怕的。顾兄，你不是想帮那对母子吗？苏小姐能走了，你跟那孩子自然也能走，帮他就帮你呢。还不知道苏小姐具体要把这些马运到哪儿？只要出了城，其他事儿不用你管。行吧，那容我想想办法。等一下，辛苦古先生。苏小姐，你不怕他告密啊？要不是我给他开门，他早被打成筛子了。这个人是个聪明人。将军恭候万代，小明给您磕头了。天寒地冻的，跑这儿来干什么？受朋友之托，运点海盐回去。哪儿的人啊？回将军话，小明是山西平遥人。我听说山西之富全国第1，那儿的人放个屁都油裤裆。这点门包换到别人也就算了，你呢？古平原去那么久，回来没有啊？刚刚回来。那怎么不告诉我呀？让他滚过来！将军，那小人告退。大人，你要逃到哪里去？我哪敢逃啊！我把苏家那娘们儿
和小崽子都丢到地牢里了。江苏那死鬼，我都让人挖出来搜了几遍。这钱到底藏哪儿啊？这个事儿要着落在你头上啊，这个我去谈。只不过他男人命都搭进去了，这抽水方面该怎么抽啊？年前我要跑一趟吉林，孝敬上来，得多多的备银子。给你3天，事儿办不下来，明年让你上山抓黑瞎子去。是。刚刚来那老西子，你到他住的地方去，再给我抠出几百两银子，要不然那海盐一个粒儿都别想拿走。是。给我弄点茶来。老爹，您说这天越来越冷啊，咱们在这待了2、3天了，哎呀，也是有点闲。你以为我不着急啊？那个姓徐的官啊，简直就是棺材里伸手，死要钱。顾先生说送200、300两，我想着早点能办下来，就多加了100两。他反倒不干了。那他什么意思啊？咱再加100两啊？不行，这个事儿不能跟天灯油似的，一会儿100两，一会儿100两。他反倒不肯放我们走了。这事儿是我办的冒失了，只能等等了。等顾先生过来，我再向他请教。爹，那个古先生，我们是不是在进城的时候见过他一面？我怎么不知道？很威风的。上一次他来同我讲烧灶的事情，我就想起来了。你呀，怎么什么都记得住了？你倒是应该好好想想，你是个女娃娃，别到处抢着跟人说话，一点规矩都没有。我去看看马，天儿实在太冷了，加一次料可能不够。我回屋睡觉了，爹。哎，你给我续上水再走啊！您不说，我哪敢给您续呀？弄得我一点规矩都没有，没大没小讨人厌。闺女，你知道这儿是什么地方吗？宁古塔，不是流犯，谁会待在这儿啊？防人之心不可无啊！咱们呀，老老实实的把事儿办完，回家过年。东打听西打听干嘛？爹，那你说那个古先生是不是大盗？杀人如麻，吃人心肝什么的？山大王，你是听书听多了。那你打听打听呗。我这燃眉之急的事还解决不了呢，哪顾得上打听这无聊的事儿？睡觉去。
苏大哥的尸首，我找回来了，已经埋上了。你放心，等开了春，找人好好修一下墓地，再找个石匠，给他雕块好碑。谢谢你的好意啊，顾先生。那姓徐的官大对我讲，说了事情，将来给孩子补一个骑兵的位置，给我在城里整套房子。你答应他了？老虎跟你商量，只吃你的胳膊，留着你的腿，你能信啊？他恨不得把我们的骨头渣子都咬碎了吞。大嫂果然有见识，他还限了日子。今天3天，我会尽快救你们出来，你们一定要坚持住。顾兄弟，我只求你一件事，你一定要把孩子带走，我求你了。娘，我求你，我哪儿也不走。你别，我就在娘身边，就在娘身边。我给你可早了，你是不许，只求你这一件事把孩子。四爷，嘿，顾先生，可算把你盼来了，快，请。你是江洋大盗还是读书人造反才被流放到宁古塔的？净说孩子话，请让他出去。哎，顾先生，不知四爷上回给了多少门包啊？我寻思着着急回家，就给了400两。可是徐官代非说山西富甲天下，这个钱不够。给的越多只会越麻烦，只能让他觉得你越有钱。你明白的告诉我，你若帮忙，需要多少钱？莫怪。这样，过3天，我把盖了城防大印的眼影子给你送过来。至于钱嘛，我在宁古塔要钱也没有。不过我倒有一事需要四爷你帮忙，过些日子告诉你。顾先生，你若能帮乔老儿度过这一难关，日后该有吩咐，必尽全力。顾大哥，怎么，四爷还有什么要交代的？四爷没有什么要交代的，倒是我想打听个事儿，成不成啊？啊，你问。你流放多久啊？过了这个春节第5个年头。哎，我听说这都是大盗反贼，你怎么也不像？我就是大盗反贼。我之前杀了很多人，所到之处，鸡犬不留。我不仅杀他们，我还抽他们的筋，喝他们的血。吹牛吧你！你从头到脚就是个书生。我要是大盗反贼就好了，一刀抹了我，省得我在这里不人不鬼的熬着。哎，百无一用是书生啊，这鬼地方以后能不来别来了。哎，你当我害怕吗？我跟着爹去西蒙送药材，春天的时候，到处都是狼群，我们睡觉都要点着火把自己围上，我也没怕过。这野物固然凶残，却比人强上许多。这天底下最歹毒的就是人性。年纪轻轻，说话像个老头子。我有吗？你是犯什么罪来的？哎，不高兴可以不说啊。说也无妨。当年我会试的时候，就是考状元。是考状元。当年我会试的时候，有人在门外叫我的名字，说我娘在家中重病了。你说我哪还有心思再考下去？匆匆交了试卷，准备出去，但科场有科场的规矩，我就跟他们起了争执。他们呢，就说我咆哮科场，把我抓起来，流放到这里了。那你是被人害了？
后来我也托人打听了，我娘在安徽安然无恙了，很明显就是有人在客场诬陷我。这5年来，我朝思暮想，却还是没有头绪。你是好人，老天爷保佑你，一定能查清楚，不会不明不白就被冤枉一辈子的。死丫头，跑哪儿去了？哎，来了！哎，我还要再问一句，这5年吃了不少苦吧？哎，比起别人算不错了。刚来的那1年，在海盐厂干的，双眼几乎瞎了。后来遇到一个懂医术的，帮我调理，这些年慢慢康复了。你还有什么要问的？我不问了。我爹呀说的对，我呀就是不会说话，一说话就戳人脊梁骨。你不许生气啊！哎，你几时回到中原？到山西来找我们？这些俄国人，枪炮造的当真好。若是把他们弄到大清来造枪造炮，岂不是大发利市？眼下南方战事吃紧，连买枪炮都难，更别提造枪造炮。说到底，你们李家还是生意人，你跟着反贼倒也不怕。我当然怕呀。幸好我来之前，我爹跟我讲了你的身份，不然我做梦也想不到，还有你这样的漂亮女人做反贼。还有件事我也很纳闷，我爹那种树上掉下来片树叶都怕砸脑袋的人，怎么会和苏小姐认识？那是因为你们家连号遍及长江南北，全靠我护着。长江以南也许你家做生意，你说他胆子小，哼，商人见了钱，胆子比天还大。哎，你那朋友该到了吧？苏小姐在吗？古兄，进来吧。进来，进来。坐。有主意了？啊，主意倒是有了，不过咱们得先说定了。你讲，能答应的我自然答应。出宁古塔或许是有办法，只是出了城以后，你打算怎么做？我自然有办法。这可不行，你得给我指一条踏实的路。你这300匹战马，出了城以后，过哪个关卡都不容易。再说了，我还带着个孩子，我不能稀里糊涂的就把小命给丢了，是吧？哎呀，顾兄，我看你这就是害怕。我九死一生来到宁古塔，死我倒不怕，只是家中还有老母和兄弟，我不能因为伙同你们而连累到他们。你得让我信你。给他。辽阳卫的守将是我们的人，他已经给我们准备好关防。我们出山海关入直隶，下山东，坐船回南。如此便好。古先生不如同我一同回南，比留在中原要好得多。我不做。反贼，这2个字很吓人吗？
你宁可在这当奴才，也不肯为我效力。人各有志嘛。古兄，你现在是个留人身份，谁敢收留你？谁敢保你？你想读书考不了功名，想做买卖，你连个籍贯都没有。你现在这样，你敢回家吗？天地之大，无处存身。这话见得明白。回到中原做个黑人，担惊受怕的活着，值吗？实不相瞒，高堂老母体弱多病，我若在这里一直待下去，怕是都没办法见他最后一面了。当年我在考场受辱，我的冤情也得查清楚。大丈夫岂能空劳于此啊？若苏小姐此次可以帮忙，我古平原定当结草衔环以报。好，古先生这句话我收下了。一点见面礼，留着防身。哎，李青少爷，你还未成亲吧？那自然是没有。那便好，咱们宁古塔的姑娘们可够劲儿，不成个亲再回去，太可惜了。你这说什么酒话？妙计呀！来，随我进城，给你挑个好的。为什么非得是我呀？不是你五省连号的李清大少爷，谁用得了那么大排场啊？不是，哎，非得是我。冷静啊，听我说，这是京城五省连号的李清大少爷。昨天晚上，他得了一梦，说非要在你们当中选择一个做他媳妇儿，还要带回京城做少奶奶呢。这一大早啊，肥猪就拱门了。你也太没有眼光了，你像个小伙呢。去吧，去吧，去吧，都给我下去。姑娘，您能不能先下来？我不下去。昭君姐姐，要不您先回去，梳洗打扮好了，明天还要带你上京城呢。我就不下去。这还差不多。我跟你说呀，你可捡着了。我这一走啊，这宁古塔大半的老爷们儿都得哭死。差不多吧。李大少爷，我去布置洞房，少赔，回去。哎，我把卖身契还他。回去。多谢二位。你快起来。哎呦，我死了，算了。温柔乡啊，看来你是舍不得走了。滚蛋！新娘
喜！恭喜！我跟你说个新鲜事儿啊，京城5省联号的大少爷正在窑子里成亲，全城一半的老百姓都去凑热闹，凡是去的都有赏银，4个碟子8个碗的流水席啊，酒随便喝。我刚回来，我现在进去陪他喝酒，你也知道的，他一喝多了就倒了。你看你要不要啊？大人，我看你是嫌自己小命活够了，用不着等到明年春天，现在就把你扔到山里喂熊瞎了去。大人息怒啊，怎么生这么大气啊？交代你2件事，你办了没有？说。回禀大人，您交代我的2件事，我都办妥了。钱呢？我跟那母子俩都谈过了。他们说，大人只要5万两银子，很仁慈了。要是能把他们母子送回中原，就算是10万两，也愿意乖乖的呈上啊。你答应的？啊？真的把他俩放了？你还有几年刑期啊？还有10年。你把银票骗出来，我给你减5年。当真？像那对母子一样，放我回中原？你活着回去。懂了，大人。那你好好喝着，这壶酒下去之前，我把银票给您送过来。他信你，你得受了孩子这个礼。我们宁国台上上下下，每个人都贪，贪财，更贪命，每个人都想逃出去，可怜可惜。顾兄，你呢？你是怎么来的？你想不想回去？